哗啦，欢迎回到老铁频道。感谢昨天来支持老铁那个 live 的那个猪朋狗友们。今天我们就讲这十个币，再加纳指跟标普吧。好了，你看那个比特币先吧。比特币前天那个变盘日，然后变砸下来了 ，OK。然后昨天直播老铁直播后啊，那个市场反转。为什么市场反转呢？因为老铁有直播啊。直播了反弹了，对。然后接下来怎么看呢？我们先看罗师傅有什么话说。罗师傅昨晚又放话了，说一号、三号、五号都是变盘日，现在二号应该没什么事，但明天跟大后天要小心一下，都是会什么洗一波，然后往上涨。所以他说，就是根据我的心态，找 lever 现在支持做短线，然后真的要做一些比较长线的，等十四号过后，十四号因为又是满月了，然后砸完就会拉了。所以他问我说的对不对，我怎么懂啊，我又不是玩这种玄学的，所以我听你的，你说的算。然后我看到蛮多人有这个回复了，跟大家现在叫罗教主罗师傅，印度神童，我的多一个好朋友也是说十四号要小心。为什么这么巧的，他们是不是同样的那个玄学老师？反正这些玄学懂一点是好的，你看四月一号给他猜中了，然后他猜了好多次都中了，所以你们记得跟随我们的罗师傅罗家妹，这个是他的 Twitter， 请跟随他去跟随 OK。 回来那回到形态，回到老铁的这个乱七八糟的头脑，自己是怎么想的呢？我觉得比特币这一两天啊，今天也是可能会涨一点吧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曲线非常的关键，很多时候就是砸下来回撤来第二波，然后我再猜这第二波会不会走一个 ABCD 下来，猜的啦，也不知道 ABCD 下来可能又回到这个支撑的趋势线附近，可能四万三以下，看好了要不要去建仓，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方案。 OK， 所以这个是对于比特币的看法。以太坊就比较强，以太坊回到那个之前的这个高了，所以现在我是想看的就是那个它现在是完成了螃蟹形态嘛， ABC 现在是螃蟹形态，今天关注一下，不是突破去追多，而是有没有假突破可以再次的二探以太坊的这个反转区嘛，二探上去直接下来假突破做空，我觉得是可以考虑的。很多时候就是这样的，他们会怕，他知道很多人把那个止损了、就设在这个低点以上嘛，对，可能设在3480啊，或3490、3500的。我的猜测是去到可能352、353，然后直接 U turn 啊，直接转回来啊，那个时候就套很多那些空单太吝啬、止损设到太紧的人。所以看吧，如果有这种情况发生，我可能会考虑去空。那暂时我满手都只有多而已。如果他真的二探这个顶，然后假突破回来的话，他第二次的那个调整应该会比较深一点。我猜下第二次调整可能有机会回到那个趋势线支撑上。哎，猜的。然后如果猜中的话，记得给我讲啊。可以看看一些我没有什么看的币了，就是偶尔看看。CRO 也是砸下来反弹。加入我没有什么看法，这边可能有一个比较大的形态 XABCD CRO 这一波上去应该可以完成一个蝙蝠的，然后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底了，昨天好像有讲到 CRO 可能是底， 这可能真的是底了， CRO 就觉得是比较牛一点的，应该还有空间跑高一点，去到52多应该不难的。这边有一个蝙蝠，然后这个 near 有一个朋友留言说，昨天看了你的视频捡了一点捏，早知道说哈，还是早知道下多一点，不要玩早知道了，真的世界也太多早知道的事，早知道比特币一块钱啊，我把我全家人都卖了去买了。但捏我还是觉得它小的币应该还有空间涨的，然后我不知道这边二次测试那变盘前那一天的那个高会不会突破，然后我还是一样的说法，就是回到支撑再接吧，它涨的时候就不要乱追了，如果昨天不敢追多的话已经飞了嘛，就拿着，我觉得near去19块应该不难的，这边有一个炸鱼形态、okay? 但如果下几天它又横盘一下就稍微的砸一砸，也不要被吓跑，我觉得这是健康的调整完，我们在这边又可以考虑去接多了，可以接一个13到19也是很爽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是near Matic， 我在等50接多，还没有等到。
那我两天前跟朋友跟学员们开课，我就讲了，这个 Mate 应该会走一个50，然后还在等，我不知道等得到吗？等到就接了，等不到就不接了，就这么简单嘛，对。Okay, Mate 50的 level 我们要关注这个一块半左右，所以希望他来二探这个顶部，可以再来一次下来50给我们接多啊，这个 level 接多就爽了。看见蟑螂我不怕不怕啦，可能会飞啊，飞到 to the moon 了，不知道了，反正还是接近底部的。这边你看有点像威克夫累积筹码，应该照那个什么那个理论上应该会下来最后一波那个叫弹板，然后就会起得很顺的。我不知道会不会在那边纠结，我不知道5号砸下来我们有没有办法接到一块板吧，希望真的下来给我接，如果直接飞上去的那就错过了。有人叫我讲这个怪怪的，没有听过了，什么大，哎呀，我只会 darling 啊，亲爱的 darling， 大我不会。啊、这个昨那天变盘日砸下来了，然后又反弹了。这个大看起来也是有一个蝙蝠好像，哎，有个鲨鱼 X A B 113 ，OK， 在886左右 ，OK， 然后我们看一下50有没有完成。这种鲨鱼完成很多时候走一个50，哎呦太漂亮了吧，我没有看到。诶，他鲨鱼完成走一个50回到这个支撑直接反弹上去了。所以啊，涨了后也不要追吧，你希望下几天那个大他就走横盘一下啊，到了支撑你去接多，如果你赚钱就把它改名叫 Darling 啊。昨天直播有人问 AVX 啊，可是我好像已经很饿了，去吃饭了，所以没有讲到 AVX。今天再讲 AVX 吧 ，AVX 就涨了嘛，它是走一个小牛的，然后也是一样，在高处就不要去追，如果它有调整到一些趋势线支撑再接吧，如果飞了就错过了，就不是你的嘛，可惜不是你嘛。但如果它有下来的话，希望可以回到那个83以下，看你有没有办法去接，这个趋势线很关键的 ，OK。然后那个。STORG 这个好像是 Web 3.0 的币了。OK， 这个 Stars 跑了，在这边等着吧。如果有下来就接了，没有下来的话就错过。还是觉得有希望的。今天以太坊来一个假突破，比特币到达阻力，再调一调，找我们去接，需要时间啊。我觉得应该很难，那天变盘日下来，今天又全部突破了，几天的时间应该是可以接受的。Storch 如果有回到一块两毛一二一二五哇，口吃啊，12125左右这里，看要不要去接多吧，有下来再接吧，没有下来也不要乱追，机会多的是，市场永远在，只怕你不在，对不对？但今天我觉得有一个币可能会爆发，猜的啦，因为这个币是垃圾，很容易拉的。然后我看到了，就是它底部拉了第一波了，然后现在可能再走一个骑行，骑行走完可能会走第二波。这个乱七八糟我没有玩过的，我应该也不会去碰它了，只是我觉得它是有那个潜力的。这个听说最近有合约了 ，OK， 这里我看到什么？我看到一个拉盘，然后走一个三角形或者骑行什么鬼了，你要叫什么都可以啊、你要叫床也可以啊 ，OK。然后这里昨天晚上好像一个假突破回来，所以我觉得 SLP 从这个 level 拉盘应该几率挺高，然后这个一拉的话会有一点夸张的。OK， 有 SLP 的你们可以关注一下，我觉得这个 level 不错，刚好也是回归一些趋势线支撑嘛，看到吗？回归趋势线支撑又来一个假突破，我觉得是上涨的几率挺高的。好，什么 CQT 看哪一个，不懂什么鬼来的了，这种流动性没有很好，你看很多针的叉叉叉叉叉的、啊、也是一样吧，就变盘日下来回到支撑可能又要拉盘了。那这个 CQT 如果 lucky 的话走一个大鲨鱼的话，我也不懂需要多少时间我预测不了，但我觉得回到这个价位应该不难了，可能需要时间吧，6.9毛，这里有个大鲨鱼，有多单哪一些现货不去看它了，6个月后再醒来去睡觉啊。好了，昨天那个非农嘛，非农很快，我们就看一下标普跟那个纳指吧，好不好？ Okay, 啊，你们说不好我也要看，你们说好我也看啊。OK， 纳斯达来14857，昨天直播的时候我说还是接近高位的，然后那个非农出来，我觉得看跌的几率可能比较高，然后它真的跌了一点点了，但还没有到我心目中的价格。如果它真的可以跌到14000左右，这里可能形成一个头肩底左右 ，OK， 我可能会考虑在这边接一点纳指的多了，好久没有玩股指了 ，OK，
Okay, 所以下个礼拜观察吧，应该不会有太大的波动。如果上坡就错过了，如果真的下来14000左右站稳一下 RSI 到达超卖啊，我们接进去，我觉得这个 level 是不错的。Okay, 这个是对于标普的看法。那看不是这个纳指，那我们看看标普，标普是 SPX， 标普 okay, 应该是一样的。标普也是来到这个主力区，然后来出现了一个类似的假突破吧。所以昨天我不懂非农的新闻好不好，我是不看新闻的嘛，你们懂我的风格的，所以不知道。但下个礼拜我在猜他可能回撤这个蓝色区，然后可能会跌一波。接多标普的 level， 我想要这个 level， 我不懂会不会等得到了，就这个区域，因为这个区域在4280到4300左右。讲得够详细了吧。好了，我今天说到这了啊，谢谢你们每次支持老铁，记得去关注罗家妹啊，然后帮我点赞留言啊，转发订阅啊，然后分享给你楼下卖菜的阿姨，还有那个有钱的王阿姨也可以。好了，祝你们好运，走到这了，拜拜。